如果想要成为教练的话，该怎么做，以及有哪些功能。首先，我们先看到学生的账号里面呢，它有一个个人档案，从个人档案的最左下角呢，有一个教练的选项。我们只要输入教练的这个 email， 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老师，你就把你自己的 email 给学生，让学生可以来输入。假设呢，我们输入一个教练的账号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加入教练。这样子呢，学生跟教练的关系就已经完成了。这个是我们刚刚新增的账号。接着呢，我们试着来看看从这个教练的账号可以看到是哪些东西。那我们先登出学生的账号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再登入教练的账号。好，好，那进来了教练的账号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从教练的版面，我们点教练，好，就可以看到有很多位学生。那这个学生呢，就是以我刚刚把这个教练的 email 加给学生以后，他们就可以获得跟我建立成教练的关系。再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新建一个班级。我们点到学生名单里面呢，来建立新名单。名单可以是任何的名字，比方说五年一班。好，我建立了以后呢，这边就会多了一个新增的班级，那我也可以把学生指定成这个班级的学生，好，他就是五年一班的学生。那我点到五年一班以后，我就可以看到刚刚的这个小孩已经就变成我的学生了。那如果呢，这个班级已经毕业，或者是这个班级不被需要了，我们就可以按这边的一个叉叉的钮，就可以把这个班级呢从左下方这边移出。那如果呢，这个小孩转班的，或者 是变成别的班级的小孩，我们一样可以按这个叉叉的按钮，把小孩解除这个班级的成员之一。那接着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从教练的版面呢，我们把班级编辑完毕以后，我们从教练的版面还可以看到哪些功能。首先呢是进度报告，进度报告里面呢可以看到各个学生他的学习状况，深蓝色的表示他已经是熟悉了，橘色的部分表示他需要复习，那白色的部分呢表示他还没有学习过这项的技能，那红色的部分呢就是他已经有做过相类似的题目，但是在做题的过程中呢有发现很多的错误，比方说这位学生呢四号学生，他的二位数的减法就发生了一些错误。我们点进去看一下，可以发现呢，他在这个过程里面总共做了26题，那有错的部分呢，有答错过的部分就会是红，呈现红色，那有呈现问号的部分呢，就表示他曾经使用过提示。那假设我们再点进去呢，就可以看到这位学生呢，他在作答的过程里面，他到底过了几秒以后，他做了哪一个动作，就这样的过程呢，我们可以判断小孩子到底是哪里不会。那我们再回到教练版面，除了进度报告以外呢，还可以看到进度的总览。进度的总览呢，就可以看到从每一个概念里面来看到学生的分布状况。有些学生还没有开始做学习，有些学生他已经熟悉了，有些学生需要复习。那这个单元里面呢，学生没有挣扎的部分，我也可以直接输入技能的名称，来看到该项技能这个学生分布的状况。再来呢是每日记录，我就可以看不同的日期里面有哪些学生做了哪些动作。再来技能进展的部分，就可以看到不同学生他开始上了军役以后呢，他的进展的速度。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7号的学生他是进展的速度是最快的。再回到军役教育平台的首页呢，来利用这个右下角这边的一个各版本的教科书对照，用这个地方呢来看我们可以怎么样做教学。我们进来以后呢，就可以看到这里是一个一年级分配的状况。假设我现在是教五年级下学期，我就点进去。如果呢我在上第三单元这个对称轴的部分，好，我可以直接点进来，好，就会直接进到对称轴的题目，就可以直接开始做练习。
那我也可以呢，我知道这边要教对称轴的这个题目，我再回到首页里面的这个练习。到练习以后呢，在左边输入对称轴，我就可以在左下角看到相对应的题目。如果我点前面这个按钮呢，就可以把对称轴放在整个画面的最中心，于是我就可以回推到对称轴之前的概念有哪一些，我就可以带着学生先把先前的概念先做一个完成。那教练功能大概就是这样子。